猫咪能当间谍吗？ CIA 说本来是不可能的，但只要我们把这只猫开膛破肚，往它脑子里装个发射器，再沿着整条脊柱埋一根天线，它就能变成一台行走的生物窃听器。但你猜怎么着？这只耗资2000万美金的超级特工上岗第一天，就在苏联大使馆门口被一辆出租车给送走了。这个故事叫《声学猫》，启动于1960年，代号 Acoustic Kitty。冷战最紧张的时候 ，CIA 盯上了苏联驻美大使馆的高墙铁网，为获取情报，他们想，街边那么多流浪猫，体型小，行动灵活，还很常见，不易引起怀疑。要是能改造一只，让它溜进大使馆和克格勃官员身边，不就能录下绝密谈话了吗？但问题是猫根本没法训练，于是 CIA 采取了简单粗暴的解决办法——手术。他们找来顶尖兽医，给猫做了一套匪夷所思的工程改造。先是把微型麦克风植入耳道深处的黄金位置，再在颅骨基部植入一个微型无线电发射器，然后把一根极细的金属丝编织进猫的皮毛，顺着整条脊柱一直延伸到尾巴，最后在猫的胸腔植入了微型电池，给整套窃听设备供电。为了减少猫因饥饿而分心离岗的问题，中情局还对其进行了减少饥饿感的外科手术。换句话说，他们把一整台电子窃听设备活生生塞进了一只猫的小体格子里。要知道，这还是在1960年代，微芯片都没诞生的年代。从耳道到颅骨再到脊柱，要精密到什么程度才能不扎穿内脏，不切坏神经？光是这套手术 ，CIA 就花了整整5年，烧掉2000万美元，做了成百上千次开膛测试。终于熬到1967年，技术团队兴奋地认为大功告成，洋洋得意地称赞着彼此。但 flag 立得越高，翻车往往来得越快。猫咪第一天上岗，场景精心设计过，在华盛顿特区苏联大使馆附近一座小公园里，特工们躲在改装过的面包车里，手指抠着操作盘，信号接收器推到满格，2个苏联人面对面坐在长椅上，一看就是高价值目标。特工拔掉维持针，推开车门，然后那只耗资2000万、5年锤炼、浑身高科技的毛茸茸特工，在众目睽睽之下直接冲上公路，向大使馆跑去，结果被一辆迎面飞来的出租车给当场碾死了。你说荒谬不？后来那群在面包车里摆弄仪表的专家当场全傻了，一个个转着按钮，猫却安静地死在那里。高端战术指挥车上堆满加密面板，全在为一只刚被车轮碾死的猫默哀。于是 CIA 狼狈地砍掉了这个项目，称计划是因评估后认为不切实际而放弃。评估报告总结称，该计划在实际应用上并不符合我们高度专业化的需求。但真正的原因不是技术不行，也不是窃听不到苏联人说话，而是猫真的永远不会服从于人类。不管你花了多少钱，用了多少小的发射器，只要它看到路边有好吃的，它扭头就走，全然不顾自己身上价值2000万的零件。CIA 花了整整5年，无数资金，大量惊悚手术，才终于戳穿了这个最简单的常识：你玩不过小猫。后来2013年 CIA 的前技术主管伯特·华莱士还要亲自跳出来给那只被出租车撞死的猫翻了个案，信誓旦旦地否认猫被撞死的说法，还称手术后来拆了，猫活得也挺快乐，说的如释重负，如沐春风。但真的如此吗？而且你想想，那个反复被开膛5次，颅骨基部被物理撬开打孔，身体里面长期植入发热锂电池和金属丝的生物，到底能不能快乐，谁又说得清？回头看看声学猫的悲剧其实很直接，冷战把 CIA 逼得太紧，他们想用技术把不可控的生命改造成绝对服从的装备，但答案是明确的，有些生命天生不可驯服。那只猫不是死于苏联的反间谍机关，不是死于高墙铁丝网，甚至不是死于哪个人为失误，它就是死于一条最普通的马路，一辆最普通的出租车。它奔向的不是任务目标，而是一场未知的意外。这大概就是这个故事留给时代最冷的洞察。所有试图用现代技术打破生物边界、驯化自然本能的宏大梦想，最终都会被一记极其微不足道的现实暴击给瓦解。CIA 在冷战最高峰、最惨痛的失败，不在核弹密码，也不在谍报暗战，仅仅是在一条普通的公路上，一只贪吃的小猫咪上。